习哦。工具，工具，看哪一些工具哦，它可以做什么用哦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小朋友告诉我这是什么？铲子，请问铲子要做什么？曾一豪，您说铲子要做什么？让花做进去，让花做进去，怎么做进去呢？就挖一个洞。哦，要种花的时候要先用这个铲子挖洞，对不对？才可以把花种进去。好，很棒，大家给他拍拍手。好，再来呢，小朋友告诉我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好，来，我们请 Terry 告诉我这是什么？雨可以做什么用？穿雨，雨下来的时候要穿雨衣。哦，下雨的时候就要穿雨衣，对不对？如果没有穿雨衣会怎么样啊？吴凯才？淋到雨。哦，就会淋到雨。好，很棒，来拍拍手。好，再来呢，小朋友，先不说话哦，先想在头脑里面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不能告诉人家，我要请小朋友告诉我。来，芊芊，你告诉我这是什么？牙刷，还有呢？还有什么？还有这是什么？牙膏，对不对？还有呢？杯子啦。请问这个要做什么用？要刷牙，好，很棒，给他拍拍手。好，所以我们刷牙的时候会用到什么小工具？董奕晨。刷牙的时候会用到什么工具？牙刷。刷牙的时候会用到什么小工具？杯子，还有呢？还有牙刷，还有呢？还有牙膏。哦，好，很棒，给他拍拍手。好，还有小朋友啊，出去外面玩。玩得很热很热，然后进教室哦，就哇，好口渴哦，好渴哦。那请问要喝什么？喝水。那请问水是用什么小工具装的？水壶，对不对？好，很好。好，再来哦。有一天呢，Amber 说，我们今天来画画。画什么呢？画恐龙。画什么呢？画猴子。画什么呢？兔子。画什么呢？赛车。好，很棒。那请问小朋友，画图的时候会用到什么小工具呢？举手。好，来，陆克斯。画图的时候要用到什么小工具？彩橡笔，对不对？好，给他拍拍手。还有蜡笔，答对了啊！糟糕了，你们哦，画图美劳的时候把地上的垃圾搞得一堆，那怎么办？我们要用什么工具来扫地呢？好，我们请张怡文小妹妹说，如果我们要把地上扫干净呢，我们要用什么小工具？扫把。还有呢？畚斗，好，很棒，给他拍拍手。